好吃的东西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走吧。点了炸鸡，我朋友点了炸猪排，好期待哦。然后这个啊是香蕉，这样吃起来非常的爽口，就是整个解腻，就是一些炸的东西。炸鸡太多了，吃不完。还有剩呢。炸鸡可以吃得很爽，喜欢吃炸鸡的。好饱哦，我吃不完，太多了。然后喜欢吃炸鸡的可以点炸鸡咖喱，因为它的炸鸡很多。好哟，觉得很好吃，所以我之后会把这间店的餐车，它是餐车的详细资讯放在资讯栏，那想知道的就可以点开来看它的详细资讯咯。好，那喜欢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那不定时会有新影片，也欢迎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。 好，那我在荔枝，我们下次见啦。